抽我，赢，我结束了，我就赢了。让我帮你抽，好，我帮他抽换，你换吧。哇呀！这次抽吧。哦，他好大一张王。哈哈哈哈哈！你别别看一你换坏张。 捡一捡，捡去！我看看呢。哇塞，天降福星！你也太牛了！这一子，可以，有点东西，小伙子。哇哇哇！就太牛了！好了，你没有了。哎，朝着牛转身去。 你觉太好抽了，他什么内鬼？他我是你的极，<对>我是你的极小五，你居然说我是内我操，你别给我看，你要不要洗？谁一姐？嗯嗯 就只要从我这边抽出去的牌，一定能打出去。哇，我们赢了！啊，你们两个人啊。这你 <laughs> 这样亮着抽，给人家看了。啊、哎，你洗一下，如果他能把这样抽回去的话，你就输不了。 沈雨洁不是很想赢，他有问题。不是，是我恨她还要亮给别人看，我是想要被人惩罚吗？我是。沈、啊 yeah. oh. oh. 哎、雨洁有点明显，太明显了。我为什么要输呢？让你们小队输。 最后归在你手上，对啊，但我是我是陈老板的女儿，<laughs> 你不能拿我怎么样是不是？<laughs> 你要怎样？咱们这茶馆的规矩，输了的得挨脑瓜崩。来，感受一下我的脑瓜崩。哇、哦！不要这样吧，七哥，七哥，我最会来了。轻点吧，我们不在乎这些。谢谢谢谢三嫂啊，不是七嫂，三嫂，三嫂，哦、哇，这个必须要弹使劲一点了这。 你没办法了，轻松，轻松，把我和三哥的事儿说出去了，可以了，我给你配音，清脆，你打的还挺使劲的，底妆掉了，哪儿、哎？妈上妆。 好、哦，你们谁来领这个想要的线索呀？快快快，名字在这儿呢。你那是本书啊，我们是一本线索。天哪，啊、研究研究，研究研究，这是有两个的意思对吧？还是说明了男演员表对。要看这么久吗？跟我们也看看呗。来吧，换不换？换。这个真挺关键的。 这么多字儿啊！哦，偷取私人指纹，刚刚他递了我们所有人酒杯，哦，是我递的吗？嗯哼，来一个，Cheers，你先跟我一起。 刚刚出牢的时候，他有鞠躬，哎，可以，他他,他有故意就是，他有故意鞠躬然后度，然后我们两个都抱一遍了。来来来来来来，快走吧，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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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 <laughs> 好,好吧，我是啊，uh, 是真的吗？到了，真的吗？装了，又能怎？<laughs> <laughs> 如何呢？陈先生选中了你，你的任务是收集其余四个人的指纹，交给陈先生。除了你之外，还有一个是我们的人。知道了，其他人不知道有卧底的存在。收到，保证完成任务。 我是不会告诉你们我的狼同伙是谁的，不然、嗯、我们先去城府吧。先去城府吧，接下来你还需要去吗？我。他一对，你俩还跟他一对啊？我我我先我我回去吃饭去了，<laughs> 我先回剧组了。<笑><笑>准备好接下来的挑战。卧底，你又布置了什么？一个。 从两个卧底开始互咬，你们两个，他们俩刚才就在那哪儿神算子那儿交头接耳，对对那会儿你们两个也许就彼此相认了。啊、城府，好有城府的城府，谐音梗扣钱。爸爸，<laughs> 六位青年才俊，好久不见，坐。你好啊，陈总。啊 是不是很诧异？为什么是我呢呵呵？没关系，老爷我呀，会给你们解释这一切的。这个算圆币呀，算圆呀。啊啊、双鱼币，算圆币呀，算圆币。这个丢失一事呢，确实都是我自导自演，啊、而目的。 就是为了邀请各位加入我的公司，你们之中呢，也确确实实有我的人在。很明显啦，就是他啦，一点都不狡辩吗？没什么狡辩的。<laughs> 好，在加入我的公司之前呢，我需要对你们有一个更为详细的了解。我们每个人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，好不好？嗯，先从你开始吧，郭龙。 我不是已经在公司里了？卧龙，我龙，凤雏，我,我,我,我是凤<吗>雏。大家好啦，我叫卧龙啊，卧龙啊。我叫我敖卧龙啊。那我,我,我,、啊、我很早之前就加入陈先生的公司。<laughs> OK。对啊，然后陈先生给我的任务呢，就是帮助你们完成任务啦。哦 <No. S 1>，就是、考验我们？还是可以的吧，我们完成度还是很高的。 没有问题了。你是那个女凤雏。他故意的，他是故意的，刚才。有没有什么才艺给大家展示一下？唱羊。 开天辟地，为理想去闯。啊、<laughs> <laughs> 我觉得呢，我们的团队需要一个非常诙谐有趣的氛围。你给大家讲个笑话听。<laughs> 擅长。<laughs> 我想一想，我露的这么早，我想笑。本来到这一趴没有那么……本来到这一趴我应该是。 <Okay. S 1> <laughs> 啊、是不是你啊？是不是你啊？是不是你啊？我不可能啊，我没有啊。结果我已经暴露了。哎、呀露才艺就是自爆。自暴露大家好啊，我是脑子不太好使的李凤李凤厨啊。<laughs> 我这个人脑子不太好使，所以是没有什么算计之心啊，肯定会为老板尽心尽力啊。才艺<业>，我可以顺手，我可以顺拐跑步。<laughs> 哇！<laughs> 表演一个。 不要太抽象。<来>这样开始了啊！<noise> 不起我的样子，我就很厉害，很，蛮感人的。陈总都惊讶了，我应该把你安排在哪个部门好呢？文艺汇演部门。老板好，我会跳舞。哦，展示，你也是那个年会部门，要跟我竞争上岗了。展示，展示。老板就坐起来了，坐直了。跳跳舞，对。 就是,是在，我啊、<laughs> 还是选我吧、啊，跳舞，跳舞，好，好烂的歌。好，还是躺回去吧。下一位，老板好，我是你的弟弟，我成红心。<laughs> <laughs> 我的那个才艺呢，就是你也会跳舞，我也会，我也会跳舞啊。就是我会跳这种比较土一点的这种。我要哎走吧。 等会儿，啊，卡住了。送你就是这朵玫瑰花。<laughs> 哇，有种老实人豁出去了的,的感觉。<laughs> 可以去干团团播，还不啊。<laughs> <laughs> 你们俩在一个部门。老板, <laughs> 老板好，我们两个就是刚刚留学回来，然后就是有一些比较 international 的一些技能，比如说。 我会吹口哨，吹吹口哨。怎么越吹越声音小？好，原地滑跳，我还会弹舌，<哇>老板。哇这、呃，这个牛！这个牛，可以吗？我还会中西结合，我会叶问蹲。真的够了，孩子。 <laughs> 你不是他女儿吗？你为什么要展示这么多？我很努力啊，一万多啊！哇，厉害，太感人了！爸，怎、啊、么了？你是你是，我不需要彩页。 这么简端吗？嗯，好，这么尖端吗？<laughs> 这么尖端吗？是这样的，是这样的。小的这个穿越币有什么作用吗？它呀，可以穿越时空。哦，哇，可以。小的我为什么这么富可敌国吗？因为我可以从不同的时空获得宝贝。 你们以为失传的这些宝物啊，其实都在我的时空博物柜里。等加个贵贵，时空博物馆。博物是馆，这是台州话。偷盗。台州话。那不是偷，只是文物的搬运。哎 早知道是这样的，我都不会，哦、我都不会教卧龙。底了，我马是要交给国家。他当初他当初不是这么跟我说的，他当初跟我说的是他只是搬运工。是, <laughs> 是这样的，我们是个物流公司。<laughs> 我被骗了。加入公司，有福同享。有、嗯、那不不加入公司，这也没关系，你们的指纹呢也会帮你们加入的，就在你们不知道的情况下，我的卧龙。 凤雏已经拿到了你们的指纹。<laughs> 他你，你怎么是这样的人？<laughs> 知道是什么时候吗？喝酒 <laughs> 的时候。还有，什么时候？你们每个人都拿了一下。钱币。前哎，哦。哈，哈哈哈哈哈！ 把你的手给我摸一下，可以不？要。我老擅长了。 卧龙的力量，凤雏是谁？是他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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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<laughs> 就是他，真不是我。<laughs> 我们完成度还是很高的，嗯 <laughs> 没有问题了。<laughs> 是他，他俩刚在神算子那就一直在。 啊啊！啊那啥，吴林、啊，你分的太了太屈！他俩对一下眼神了，来吧，我们这儿吧，一个公平点的一个环节，除了我以外，你们每人就指向指向你心目中的他，三一。 兰迪有三票，好，兰迪获得本届共除淘汰游戏继续。 带了吗？就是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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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是你！哎呀，算了算了，都不容易，算了算了，哎呦，哎呦。 这样的，为什么我偷偷潜入他们当卧底呢？就是因为我发现了他偷偷运送宝物这件事情。我说不行，oh. 我说我要给国家上交，你知道吗？哎、你是碟中谍，陈先生选中了你，我是坏蛋，<么> 那我就要把这个双鱼币给他抢回来，所以刚刚我抢，没想到，没想到害得大家穿越了。但是我觉得我们一定能找回这个双鱼币。好，我相信。嗯、我是双鱼币，双鱼没问题。A 双鱼 C，我们去找双鱼币。我们走吧。那边还有，那边还有。站住！你你们就是那六个艺人吗？ 伊人，我是爱人，我是我是伊人，我是爱人，爱人，你是谁的爱人？我是我是你，月太阳的爱人。还虚皮笑脸，加油，给他们铐上，带走。是。哦，我自己,自己来啦，我自己来吧，谢谢。 司天健今天说“双鱼必碎，一人现”，说的是你们六个？是是是是。是是哎，<是>怎么这么眼熟啊？见过，是熟人，老熟人。还没进大牢就开始套近乎，罪加、哦、一等。你前世今生干的都是这个活儿，你不觉得很无聊吗？<laughs> 今生有点降职了，还感觉什么？什么前世今生？回头给你算上一卦。 行行，废话少说，什么什么我们是异世界来的，你前是什么事情我们都知道。我们是预言家，预言家刀了，走。哎呦,哎呦大人保重、啊、别叫了，了啊、再叫嘴给你们撅了。我是撅嘴儿、嗯嗯嗯嗯。好，太子殿下。哇